好像一直到那儿了吧？我看好久了。那你左边那片就是高原了。哪儿呢？这是哪儿呢？哈贝尔高原嘛。哈贝尔高原。就是往那个边界上。这儿简直打不到方向。只有那个方向才有雪噻。你不是的是广西东头？哎，顺利的。啊？顺利的。顺利啊？哎。我是南充的。南充的噻。去咕噜咕噜的。顺利哪里啊？哪部门？就是反公处。反公处的呀。哎。反公处。你看嘛，那儿看起很清晰。哎。我老家都是南充的，仪陇的。他应该在打圈圈等到降落。哎，应该转圈圈。飞了那么久，简直没看到有啥子公路啊、人啊那些嘎。这边都是戈壁的嘛。啊，全是没树都没得，树看到都没得哟。寸草不生的。南疆全是戈壁和沙漠，只有往塔县那边走才是高原。你看那边那个，他们那个泥巴还是红色的。是嘛？他那属是氧化嘛？是氧化。矿物质含量高。沙尘暴是那么多，那边沙漠那些。40降落已经都41了。你们回去的票买没得？没有。你们呢？也没有。准备耍哪天？准备转下嘛？转啊。是噻。